我把它放在那个云端上面第十页的地方。OK，写完之后就这一段哦，将那个结果输出到 list 二啊，所以等于是多一个 list 二在中间，穿针引线。啊，未来当然如果常常也会遇到啦，就串列里面还有我在串列，串列一直都有串，因为你要一直切一直切，那切到你最后你要的资料。OK 哈，所以这种串列的应用还蛮广泛的，而且目前呢，我们现在用的是所谓的一维的串列哦。以后啊，可能有二维串列，那当然也有三维串列啦。就是说那个串列用到三维，那啊太复杂了。一般二维串列用的比较多，二维串列哦，其实就有点像一个表格了啦。OK，对应到的话就 Excel 的表，哦，也可以对应到资料库。OK 哈，那至于要怎么做哦，我们慢慢再加啊，不然的话我一下子加太复杂哦，头都快晕了。那至少你要知道，刚刚我们主要什么？利用这样的方式哦，可以把什么，把我们要取的本来是全部嘛，啊，全部的资料的话呢，就不是这么少，全部的资料本来，会有蛮多的哦。那我们其实就是嘛，本来 member 01里面哈，假如说很多的话，我们是用什么，f 等于 read 是全部读，全部读的话变成什么？它是50个人全部读进来。那当然不是我们要的啊，OK 哈，理论上哦，我们通常是资历原始叫 raw data，raw data 来的话呢，一定是啊从里面取得我们要的那个部分，那才是最重要的啊。如果你说读进来了，然后呢，啊还是无解，所以哦我们就做了哪些事情呢？第一个把 read 改成 realize，OK 哈，realize 啊，这没问题吧哈？那 realize 前面一定要一个串列去接它。再来的话，只取前10个会员，那当然零的话是栏位名称，后面10对到11，那 再利用什么？利用那个去除换行，哦，就 split 这个 split 哈，然后呢，再用切割的话，这资料剖析，有没有？剖析到 list 二里面，它分别把第编号一，就是手机，姓名跟手机把它 print 出来，所以结果的话。那会是得到这样的，OK 哈，但问题来了，现在呢，我们现就是只有 print 出来看得到，但是如果今天我希望存档，而且这个存档的动作哦，最好这个档案哈，以后呢，哎，Excel 也可以开，我做完了，比如说我爬虫爬到对哈，然后呢，我将来呢要丢给 Excel 帮我做后续，也许我将来希望在 Excel 里面做爬，做用 VBA 做后续的事情。因为毕竟在 Excel 里面有些东西哦，哎，配合 VBA 简单嘛，那可能爬虫也许这部分Python 比较在行，所以哎，也许用 Python 做好。那怎么做哦，会比较简单。第一个哦，如果你今天哦要把这个档案写出去的话，那它的方法很简单的，就是 F 等于什么，一样 open 后面的话呢，就跟他讲说。那你要存一个档，档名叫什么？也许叫什么 report 好了，哦 report，然后呢点什么 CSV，CSV，那为什么用 CSV 啊？因为在 Windows 里面哦，如果 CSV 预设就是用 Excel 开启，也就是呢，你当然不用，你当然也可以用 XLS 啦，不过我就觉得不用用 CSV 比较通用哈，逗点，后面的话呢就是加一个 W。把上面的什么，上面的 R 改成 W，那 encoding 特别重要，因为我是要在给 Excel 开，不要乱码，所以记得哦，你上面不要加 encoding 的 U68 哦，不然你加了之后反而 Excel 打开变乱码，啊，因为微软哦，它就不能开这个 UTF8 的编码，好，那后面呢，你只需要做一件事，什么？F 这个物件，它里面有个方法叫 write，WR。write 之后的话呢，那你要把上面这些东西哈、把它变成一个字串，放到这里来就可以了。啊，假设 S，可是我们目前没有这个 S 嘛，所以哦，你需要什么？哎，如果我希望把目前这一串哈、它做到的这些东西哦，不是只有单单 print 出来，而是怎么样，帮我全部串在一起，变成一个字串哦，然后我丢到这里。他就帮我写出去，所以要怎么串呢？一，请你在回圈上方给一个初始值，叫做 S 等于空的，
这个字串里面没有任何东西，那什么时候要串哦？就是当我怎么样？哎 ，print 的下方再加一个 s， 这个 s 的角色是什么 ？s 等于 s 自己本身，再去串什么？串它 print 里面的东西 ，print 的东西，把它这个东西放在这里，哎，意思说啊，哎，我底下不是有姓名、手机，对不对？哎，帮我串在这个字串里面。 但是哦，可能会因为 printer 本身会有个换行，但是哈、哦，串接的时候没有换行，所以什么？可能我们这个地方要自己补一个反斜线 n， 如果没有加反斜线 n 的话，它还没有换行，没有全部串在同一行 ，OK 哦，所以特别说，啊，你想说老师为什么上面不用？因为 printer 本身就会多一个换行，哦啊，这个串接，这个 s 等于 s 自己本身哦，串后面东西，这个叫文字的串接哦，这个可能慢慢要习惯哦，反正就全部串在一起。好，那多一个换行，哎，所以哦，全部串了，串完之后的话呢，再丢给这个 s 就可以了。不过我们先验证一下，我先不要做这个存档动作，我先把它怎么样？哎，把这个 print 哦，这个先把它 delete 掉了，因为呢哈、哦，我不要一边。 怎么样？一边跑回圈，一边 print， 我要什么？等到最后串完之后，再把它 print 出来。我们来试一下好了，把它执行给各位看一下，执行，有没有？哎，串出来结果，那就跟刚刚一模一样嘛。那差别只是说怎么样？这个地方是什么？它是回圈全部串完之后，再一次性的把它 print 出来。OK， 而且哦，你会发现这个。 这个地方缩排记的一定要是在前面哦，你不能放这个里面哦，不然它会一边串一边输出哦，那不对。好啊，如果看到结果 OK 的话，再来的话你就可以把底下这两行打开了。好，应该蛮好记的吧？哦，这两行就什么？就是存档，存什么档？存 Excel 可以开的档。哦，所以以后如果你 Python 哦要跟那个 Excel 做这个什么呢？ 做两边资料的交换的话，最简单的方法就是这一招了。OK， 应该可以懂啊，程式也不多嘛，哈、哦。那如果可以的话，最好把它记下来。我是觉得这很蛮方便的。好，我们来试一下哦。最后的话哦，我就把这些东西把它 write 出去到一个档案里面去，那叫 report.csv。OK， 执行给各位看一下。好，啊，它结果哦，它 print。 底下这个是没有反应的啦，哈，因为它已经把它写到哪里呢？因为我们是相对路径，所以呢，它理论上是放在 SRC 里面。但是你想说，哎，老师，那 SRC 里面没有这个东西啊？为什么没有？哦，因为哦，特别注意哦，这里面不会自动更新，所以你如果要拉那个 report.csv 出现的话，很简单，按右键做什么事呢？哎，对 ，refresh 一下，重新整理一下。 有没有发现 report.csv 呢就出现了？有没有这个？好，那关键时刻来了哦，我们把它打开来给各位看一下，有没有看到里面的东西？就是我们刚刚的东西了。Excel 可不可以开？可以开啊，没问题哦。所以特别注意哦，这个的话哈就打开了。那另外的话了哈，特别注意哦，后面记得哦，不要每一次哦。 加什么 encoding 等于 列吧。如果你做这件事情哦，我再跑一次给各位看哈、哦。啊，这样看起来没有乱码。不过如果你将来哈、哦，假如说呢，你打开用 Excel 开，有没有变乱码？为什么？因为你没事哈、哦，干嘛在后面再多加个这个东西，叫 encoding 等于 列吧。它编码如果是 U 列吧，就乱码啊。所以如果你不要让它乱码的话，记得哦，就是不要加。 把它执行过，再打开就不会乱码。OK 哈、哦，大概是这样哦。好，那请各位试一下哦。那我再把重点再回顾一下：一，我刚刚 print 部分哈、哦，就把它改成用所谓的文字串接 ，s 等于 s 自己加上后面的东西。那因为呢会有换行的问题，所以再加一个换行。啊，这边换，然后 print 出来。 那最后的话呢，利用什么 ？F 等于 open， 差别在这里哦，有没有？这边是读，这边是写，然后最后的话呢，用
F 点 write 哈，把那个 S 给什么写出去，那你用重新整理 refresh 这边就看到了，好，请各位试一下哦。哎，那这一招还蛮好用的，以后如果你在 Python 写完的东西，假如你要给 Excel 继续接手的话，用这一招哈就绰绰有余了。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 ，OK， 哦，啊，当然还有别的方法啦，只是说呢，我想到最简单的方法就这一招了 ，OK 哈，所以以后啊，当然方法很多，那你一定要想一个简单的方法，你不要没事想的太复杂哦，然后呢，很麻烦的，那当然呢，没有必要，直接用这个方法哈。那其他的什么有啦？其他可能要引用外挂，你可能用 pandas， 因为你 pandas 你要引用进来，然后你要写一堆程式，又没有这个简单，这个实在是太简单了吧？说在哪里长，你用写个一两遍，我想你大概就记起来了，好，而且逻辑相当简单，好 ，OK， 好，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好不好？